党会把预算在野党要求的预算编回去吗？被问到总预算编列问题，行政院长卓荣泰没正面回应。这场朝野和解饭中午12点登场，卓荣泰做东，立法院长韩国瑜负责邀约，蓝绿白三党干部出席，一共15人的聚餐，在野党有备而来。我姐那个可以看吗？蓝委王鸿薇带着原民进法补偿条例 PPT 来吃饭，立法院秘书长周万来甚至抱着一本书出席。据了解，这是他的著作，内容关于立院议事规则。而和解饭座位图也曝光，行政长卓荣泰、立法院长韩国瑜坐主位，旁边分别坐副院长，黄国昌坐在江启臣的旁边，柯建铭则被排在郑丽君的右手边，国民党团三长坐得最远。这顿饭吃了近2小时，黄国昌最先走出，蛮令人遗憾的了。我本来以为行政院今天会利用这一场聚会，那提一些具体的解决方案。我们非常的遗憾，表示行政院还没有学习要好好尊重全国的民意。蓝白党团异口同声，和解饭似乎破局收场。不过民进党团不这么认为。今天的饭局不是朝野协商。那朝野协商以前大家先沟通一下，怎么可能如黄国昌所谈的说以为今天要解决？除了气氛赞，韩国瑜对吃饭内容三缄其口，卓荣泰回到立院被询，还被蓝委关心。这个结果是您预料当中的吗？没有，这个是一个营养午餐。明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，朝野是破局还是破冰？一场和解饭，各自解读。三立新闻江文贤、廖美君小组台报道。